俗眼光，世俗到天堂。一部外国电影，每天同一句话，看完结局还是张望。你看我多帅多聪明，多么听话，多简单。喝了几大碗啤酒再离开，是为了模仿。一出门不小心涂的那幅是谁的书房？你一片一口一个亲爱的北方，多么不流行的模样。都应该练成书本，再出门闯荡，才会有人热情买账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全力买，从700年前做的好坏，没那么多人猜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全力买，至少我还能学些失败崩败，通通明白。要是能重来，我要全力买，动作也能上那么高端，被沙漠中人崇拜。